去我那个屋拿那个充电器来，你手机没电了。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家人们，我有点害怕。是不想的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脏脏星直播间。接下来为大家表演的是这个小傻子。你干嘛呀？你为什么要鄙视的看着别人呀？你干嘛？你干嘛呀？我要表演傻子吗？表演傻子，不用吧？要不要早点？不要，不要我就不表演。总总先补吧，拿那个芯片，拿那个芯片，宝贝，拿那个芯片。这只是半盒芯片。哎，喝酒能吃芯片吗？可以，芯片都是泡酒。哦，为今晚做好准备。要有这么个道理吧，家人们。可以买个投影仪，其实我俩平时也懒，也没整。哦，像。跳，宝贝，我永远在跳，宝贝，我永远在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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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永远在跳。报警！现在立刻帮我报警！现在立刻帮我报警！刚刚打我！我晕啊，宝贝！我的老宝贝！你才老宝贝呢，我的老宝贝，我的老宝贝！我家老宝贝又陪我过了一个春节，都不能回家。我不想回家。谢谢我老宝贝。按说应该你是老宝贝，我不是。谢谢我家小鲜肉。是我是小鲜肉，我不是老宝贝。谢谢我家小鲜肉。我们俩到底谁大？这个还不好看吗？我大，我比他大很多，我大了4倍大。你也喜欢哥吗？哥也喜欢你。哇，今天的生日嘛，文姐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文姐生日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新年快乐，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。听了吗？先喝假酒了，9块9的酒肯定不是真酒。张师傅给我发红包了。哎呀，张师傅每次都给我发这么大。
张叔真是个富婆。你在拍我吗？快跟张叔叔说新年快乐！张夫妇新年快乐！张夫妇只给老头发红包，都不给我发。宝贝，这样能发吗？这样能发吗？哎呀！哎呀！我这也拍了！跟我什么关系？拍我不开美颜，而且是发给其他的朋友，发给朋友的微信不开美颜。开了，说吧。张夫妇新年快乐！可是你只给我哥发了红包，没有给我发红包。我觉得这个也不是很好的，这个行吗？这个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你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，宝贝！要不我开，要不你说话哦，我美颜开的太低了。我从明年开始，我想拍自己的某红书，我就觉得遥遥无期。你说话呀！我让这个给你拍行吗？我这个给你拍，这个给你拍，来，这个好，来吧，啊，预备，开始。张叔新年快乐！张叔不给我发红包。这个什么？你看这个什么的？这个还行是吧？哥算了吧，你逼事儿老多了，算了吧，逼事儿老多了，你发。以为自己开始瘦脸是吗？我给你开点瘦脸，行不行？这样行吗？这么这样行不行？不要！天王老帅，今天我也给你发。那你镜像一下吧。你发出去啊？你可别这样吃啊！哦，你是不是想戳瞎我的眼睛？我就笑死了。星星晚上会被弄哭吧？不知道。小熊还给我发了个红包箱，让我8块帮我搬。哎，怎么拍那个表情包了？哦，这，来，准备一下，来，快点，你配合我一下嘛，准备。哎呀，啊，咱俩亲一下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谢谢老板。谁给我发红包，我就把这个表情发给谁。怎么了，宝贝？怎么了？说话，怎么了？谁？怎么了？你收红包你就收，你不用告诉我，我一点都不羡慕。干嘛呀？啊！我给，他说这是给星星的，但是也是在我这儿。
这是给我的，这是给我的。给你发88块8，给我发66块6。欺负星星要趁早，家人们，欺负星星要趁早，欺负星星要趁早。把别人给你发的全都转给星星，他会在我下播的时候转给他的。我看好我现在是。A little bit taller 。张叔叔就绝对是，我对张叔叔很无语。张叔叔多可爱！Always put me down。我们俩是纯朋友。那他可爱还是我可爱？你可爱，宝贝，你张嘴。对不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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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起。过来，宝贝，宝贝来，宝贝来，宝贝来，你过来，宝贝来，过来，宝贝。我不去。我跟你说会话。我不去。听话。我不去。过来。我不去。我不去。听话。我不去。来，你过来，我跟你说一句话，就说一句。别看了，快报警！家人们报警的话，就往家暴那个方向偏哈。哎呀，他笑我的发际线。谁呀？就是来，我给你开连麦，你连上来吧，你连上来吧。啊，你连上来，我这样咱们看一看你的发际线，还笑我老婆的发际线。笑我的发际线。他都没关注我，他说我快秃了。他都没关注我，他说我快秃了。来，宝贝，我来。你坐这边，先踩着脚，把你的棍棍拿了。弄娃娃上啊，换个娃娃去。我不要画娃娃。啊？不想画娃娃。你不想画娃娃怎么办？没碎，姐姐们没碎，是可乐洒了，可乐是这个可乐掉在地上了，这个可乐瓶。没碎，但是我们也岁岁平安。老公，那个沙发下面有没有啊？用纸擦。老公，我刚刚是不是犯错了？没有啊，可是我不是故意的。就是家里酒窝有点纸。哎呦，
辛苦你了。不辛苦。哎呀，还是这个声音吧。没事。我还能再继续喝。你看我的袜袜，换一双去吧。吃了这脚臭膏，吃了这脚臭膏，他妈太臭了。哎，你再闻一下。我不闻了，我不想闻了。你证明一下你不嫌我臭。啊，不臭不臭，快去吧。换双袜子吧，那袜子都湿了，那咋穿呢？我再换袜子也会湿的，我汗脚。行，老板换去吧。那我直接脱了，我穿拖鞋。我没有毛子，我应该就是把他脱下袜子，我应该塞到嘴里，这样才能证明我不嫌弃他。睡一会儿啊，睡一会儿，行吧？你躺着在那躺着，躺我腿上吧，睡一会儿。没事，躺我腿上看不见，躺我腿上吧。能，看不见，看不见。你看到我双下巴了？看不见，我弄高一点。那我往里躺。看不见，看不见，睡吧。看不见，我弄得高一点，看不见。睡一会儿啊。困了，睡一会儿。喝了这么多，困了，让他睡一会儿。睡吧啊。脚冷不冷啊？不冷。新年快乐。妈妈新年快乐呀 ！Told your family for a reason, I couldn't keep it in. 他没少喝，他有一种在强迫自己喝醉的感觉。谢谢 CHLOE， 谢谢。Your hometown scared, they call it champion problems. 老公，好了，我想脱衣服。脱了这外套。玉帝哥哥是谁？我不认识。I made a joke, it's made for me. 脱衣服会不会感冒啊？不会。我想摘耳钉。摘了。本来盛装出席，结果搞成现在就是，手柄。太手柄。Such a lovely bride， 我的心是 fucking 爱。哎呀！秒睡，
星星是越乱他越睡得着，越安静他越睡不着。开始打呼噜了已经，兴奋了一天了，也是累了。星星在这儿呢。要不下个人问星星的时候，我就说我们俩吵架了，我说他离家出走了，会不会有看点一些？我们是旅行的时候认识的，在青岛认识，兜兜转转又回到青岛，兜兜转转回到青岛，就是因为觉得这个地方很幸运，很幸福。他睡觉了，睡觉了，看一下星星。睡觉的时候最乖了。哎，我好像在说，好像养了条狗一样，好像在说小狗睡觉的时候好乖。对，就是奶乖奶乖的，也不是说那个啥，奶乖奶乖奶乖。可能我今年也不会留在青岛了，家里。如果选大学的话，还是要选一个，对你未来发展有帮助的地方。一定要把自己放在第一位。我们不会异地的，君君哥，星星会陪我一块去读书的。你们听见了吗？端天猴，摸了一下他耳朵，吓醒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拿个毯子盖盖不，宝贝？盖盖不？不理我。捋毛呢，我给星星捋毛呢，家里面。就是这个小朋友啊，就要顺着捋，他才会舒服。逆着捋，他们就不舒服。要顺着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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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顺着捋。那我打完这把，我也下播休息一会儿，然后我们晚点再上。但是他现在躺我腿上，我也没法睡，我只能在这个地方稍微眯一会儿。到时候嗨爆全场，一起倒数。好的，可以。谢谢姐姐，谢谢姐姐的伏虎呈祥，谢谢姐姐。谢谢妈妈，谢谢妈妈的嘉年华。其实可以输的，谢谢妈妈嘉年华，谢谢妈妈，谢谢。今天晚上大家条件怎么都那么硬嘛？我去，上来都给我摆数字，我靠！ Hello， 辛苦了，感谢我钱小哥，辛苦了，感谢大哥。家人们给我钱小哥点关注，家人们辛苦了，钱小哥，感谢我 WiFi 哥，辛苦了我眼镜哥哥，谢谢我们叶峰哥，谢谢我蘑菇师傅，感谢我们深圳哥哥，谢谢我哈哥，谢谢我维哥，谢谢我努力哥，谢谢我们芳芳，还有很多哥哥姐姐们没有上榜，辛苦你们，感谢大家。哎呦我去，你们家上华子了。我也没有预料到，那我干啥？好，你来写，我来猜。我写好了，写好了，12生肖里面的是不是？欢迎安荣哥回家，辛苦了，家人们，辛苦了。鸡。啊，不对，不对呀。祝对面大哥大姐们新年快乐，祝你们身体健康。我们等一会儿一起好不好？我拆了2个了，是不是？我拆了一个鸡，还拆了一个什么吗？没有吧？没有，就一个。小狗。不对。
2个了哦。虎，我就说他不可能写虎的。你看你们一个给我打虎啊。3个了哦。兔子，4个了。哎呦妈呀！谁跟我说的猫？我打不死你们，我好歹也上过幼儿园。猴子啊，5个了。羊，马，还给我鸭，楠姐你都跟我说鸭。哎呦还有龙。我还有啥没说？我写的就在这儿，我没动，我一直没动，我写的就在这儿。好，我小猪有没有说过？没有。小猪呢？不对。牛？不对。听你的。哎，你都要完美的避开，怎么可能？我不会写还有什么蛇的，我最讨厌蛇了，我不会写蛇。我去，我说了10个了，我脑子里面有那么多词儿吗？10个，还有2个没说，一个是老鼠，一个是蛇，那就是鼠啊！哎呦我去啊！第一个子鼠求牛肉，不是怎么避开的那么完美吗？家人们，他们一个个的，哎呀，这个那个，还让我相信他们。来，我看一下啊。祝对面大哥大姐们，祝你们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阖家幸福，万事如意啊，事事顺心，财源滚滚，财源广进，吃不愁来穿不愁，不住平房住高楼。你不要笑，买卖如同春长江水，生活如同井上花。哎呦，大财小财天天进，有钱有势有钱成。好 ，OK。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哎呦，真的是。那我先走了。好的，祝你们新年快乐，好，拜拜，好，好。没有，我把声音调得很小，新娘听不到。还打呼噜呢，家人们，都打呼噜了。其实我想，那我下播一会儿，我待会儿等他睡醒了，然后我们俩再上，可以吗？然后我们再一起跨年，行吧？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拜拜。等会儿等他睡醒了我们就上，应该11点就能睡醒。拜拜，谢谢妈妈，谢谢，拜拜。